出门不带它，竟是夏季脑梗的报警灯。脑卒中、高血压，治疗它们离不开这个点睛之笔。敬请关注今日养生堂。叔叔阿姨们，夏天到了，到了补阳气的最佳时候了，咱们跳起来呀！永志，永志，哎呀，太棒了！大热天的，你带着这么多阿姨在这干嘛呢？我们等着照相呢啊！这多晒呀！你看这太阳。哎呦呦，我跟您说啊，咱们这样，咱先把这个阿姨们先请下去，辛苦辛苦。永志，阿姨都下去了，你这还摆造型呢？你那个不要轻易的叫我哈。为什么？你知道我现在干什么的吗？干什么呀？我在补阳气。补阳气，哎，夏天马上就来了嘛，趁着这个阳气正旺的时候，我们得赶紧补啊。老年人这阳气就弱，哎，趁着夏季来了，我们没事就多补补阳气，是吧？想要身体强，就得照太阳。来，哎，您说，永志啊，你这次说的确实有道理，是不是？哎，阳气真的很重要。以前我们在节目当中也讲过，阳气跟我们的健康、跟我们长寿都是密切相关的。而且确实，跟大家说啊，这个夏天也是啊，阳气最盛的时候，这时候是应该补阳气啊。对呀。那这样，我问问大家的意见吧，觉得这个阳气多的好，举个手，我看看多少人，阳气应该足足的、多多的。哎呦，都举手了。你看，哎，一半以上。我跟你说啊，我就喜欢跟你唱反调。你怎么爱抬杠呢？有一位叔叔啊，他一直都没举手啊，对，然后呢板着脸抱着手，据说他就持反对意见。这样吧，我们请他上场来说说他反对意见好不好？来，掌声欢迎我们这位叔叔还有您的爱人上场。来，掌声欢迎两位叔叔啊。您先跟我们自我介绍一下，您今年多大了？今年69。哦，听说您前一阵儿身体不太舒服，发生了什么呀？是，我是一开始心梗，得了有10多年的心梗。哦，完事儿去年的8月份吧，就突然间得了脑梗了。呀？这手动弹不了，这半边是没劲儿，抬不起胳膊来，抬不起腿。这样哈，我们叔叔啊。和爱人一起来的，这是爱人哈，是听听阿姨怎么说。他这个心梗呀，是2005年得的，哎，得了10多年了。前年其实就8月份就又得了有脑梗了，你知道吧？哦、他心梗加脑梗，当时那个情况特别的严重，身体特别特别不好，哦、就说话他都懒得说，他这半边整个就不能动会儿。找到了肖大夫、哦，吃了他这个半年的中药。见效特别特别的明显，真的，我们都看到了这个效果，真的，心里特别高兴。他原先就是你穿鞋，那鞋他都懒得提，哎呀，你知道吧？现在就是自己，有的时候还能帮你干一点活，还能干活了，那真是不错。哎，大家发现了吗？在夏天的时候，叔叔出现的脑梗，而专家也跟我提过，哦，叔叔在夏天发生脑梗，就是因为我们说的这个阳气，你说好的这个阳气啊，太足了。啊，这阳气足怎么还能弄成脑梗呢？对呀、啊，这夏天可是阳气最盛的时候啊，难道说那么多人，很多中老年朋友都容易引发脑梗吗？我一会儿好好问问专家哈。嗯、我们也掌声送给叔叔，送给阿姨，对，先请回座。所以呢，大家可能也会考虑说，哎呦，夏天那么炎热，阳气那么盛，它会引发心脑血管疾病，会引发脑卒中啊，我们怎么注意呀、啊？就是它还会引发哪些特别危急的疾病呢？我们怎么预防呢？咱们请专家来解答了。来，掌声欢迎今天做客养生堂的权威专家，欢迎北京中药大学肖炎灵教授，欢迎肖教授。你好，老师你好，云芝好，你好，你好，你好，掌声欢迎肖教授。哎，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哎，
焦教授您好，刚才呢我们也听了刘叔叔啊和他爱人的讲的经历，这是您的患者，当时找您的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我记得就是去年八月份的时候，刘先生呢就是说经人介绍呢到我门诊去了，当时的是进门的时候就是呢不想走，一走呢就是说特别软，也不想说话，总感觉气短，浑身无力，头晕失眠。当时看了看这刘先生呢有这个糖尿病病史，还有呢就是说陈旧性心梗，然后又得了呢脑梗了啊，所以说病情比较重。其实呢刘先生只是我这患者的一个啊，还有一个患者我印象比较深刻一点，是个外地的，这个是个男性的，有50多岁，他血压有5年，就说平时呢吃的降压药，血压控制的相当不错，是120/80，低压是在70/80的，还不错。他没有糖尿病，但是就是呢甘油三酯稍微高的，也吃的他汀类的药物呢。2019年的时候，7月初的时候呢，突然晚上吃完饭的出现了，就是说脑梗了，左侧肢体呢活动不利了，当时说话也说不出来了，送到医院以后呢，急诊一检查是个脑梗。但是这就奇怪了，因为我们发现啊，不管是刘叔叔，还是刚才说到的，也是夏季啊吃完饭发病的，得了脑卒中的这位患者，都在夏季发生。我们经常说心脑血管疾病，包括脑卒中啊等一些危急的情况，都容易在秋冬季发生。对，秋冬季是高发的季节。对呀，我们都知道啊。对呀，怎么在夏季发生呢？这是个例呢，还是说夏季就是容易发脑卒中？您这个话里啊有一个小小的误区，并不是呢所有的脑卒中都是在呢冬季发生，有一部分脑卒中呢它是呢在夏季发生的。一般我们讲脑卒中，它可以分为的缺血性卒中和这个出血性卒中。出血性的卒中呢我们都称为的脑溢血，就是我们老百姓讲的脑出血了。这个缺血性卒中呢往往是什么呢？脑梗死。不用脑出血脑梗死，他们这个都可以有一个严重的后遗症，比如说肢体活动不利，说话呢就是说言语间塞不清楚。但是这两者在发病机制上和这个发病的季节上，就是说高发季上是不同的。有一部分卒中它就是呢在夏季发病哦，所以大家要注意了，因为现在进入夏天了，在夏季这种容易高发的脑卒中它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呢？我们通过大屏来了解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呢某一个地区一个医院的一个急诊这个就诊病人的一个发病率。这样吧，永志，我觉得你找一位观众帮帮你，咱们把这个表格图片的样子呈现出来哈，我们通过地屏来摆一下他的发病的曲线，行，来了解一下他到底是哪一种脑卒中。那这样哪位阿姨愿意配合我一下？掌声欢迎阿姨上场。阿姨啊，感谢阿姨上场哈。这样我们请肖老师再跟我们说一下这个表格主要的这些数字。前面我们可以看到是24186呢，这是一个就诊的人数，这是某一个脑卒中就诊的人数。后边呢是8.23，是6.83的，这是一个呢这种人数在这个当月的这个整个总病人的个占比啊。哦，明白。月份发病人数，然后百分比占比。百分之占比。好，那我们就跟着这个表格来图片化一下。阿姨，您就给我念这个人数就行啊，我帮您摆。来，阿姨，1月是多少啊？224。2月呢？186。3月？241。4月？215。月？211。6月？261。7月？284。哇，这么高。8月？264。9月？246。10月？198。11月呢？210。好，好，谢谢永志，谢谢阿姨。我们看，太明显了，就是在夏天的这个6、7、8、9月份是一个山峰啊。我们通过表格呢可能看不出来，但是通过这个图形一下就看出来了，夏季还真的是哈脑卒中的高发期啊。这样，哎呦，问您一下，您觉得这个脑卒中在夏季高发的这种，它是脑出血的呀还是缺血的呀？我感觉是脑出血。为什么？就好像那个，比方说吧，特别热的天气，完了进那个冷的屋子里，那空调屋子可能会那样特别不好。
哦，我感觉是就是老年人血管可能脆弱了，对，哎，外面一热，里面一冷，可能这血管就发生就崩了，就破了，哦，造成出血的情况。对，所以夏季容易高发的这种脑卒中是不是脑出血呢？我们也掌声送给阿姨哈，谢谢您的积极配合，请回座，谢谢。所以到这里，大家肯定也很好奇。那么夏季容易高发脑卒中，容易高发哪一种脑卒中呢？这样，我们先从高危人群开始说起。对，好的，行，我们看看这个展板。其实呢，夏季发生脑卒中呢，前五位这个合并诊断的并发症啊，并发疾病，第一个是高血压，第二个是呢二型糖尿病，第三个是心脏病，第四个是呼吸道疾病，第五个是高血脂。就说夏季发生脑卒中的这个，这是常见的最常见的五个并发疾病，所以呢，如果是我们是有这样的这个并发症的时候，在夏季呢就得引起呢高度重视了，有可能呢你有呢容易呢得这个脑卒中的这种风险。哦，哎呦，这些疾病挺普遍的呢。这样我问一下现场的观众吧，有以上基础疾病的我们举个手。来，高血压的，二型糖尿病的，对，还有心脏病的，呼吸系统方面疾病的，还有高血脂的。来，别放下，别放下，我看有多少人，你看，所以还真是挺多的。是，这个面积太大了，因为很多人都有这方面的疾病。是，而且我觉得您这五种就是覆盖了大部分的基础疾病啊。所以说这部分人群呢，就是说在夏天呢，就应该重视了。哦，那为什么偏偏是这些疾病呢？要你说问为什么，这就是给我们讲到这个阳气呢，这越强是不是越好的问题说起了。来，我们结合永志的兄弟，来讲一讲到底为什么。好，这个为什么我们说夏天呢容易这么多人得中风呢？就说呢，首先我们知道夏天呢，太阳呢就说比较旺，哎，太阳来了，太阳光比较毒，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说阳气比较亢盛。这个外界的阳气呢侵入到我们的心脏，我这有，侵入人体到我们的心脏，是会使呢心火比较旺，心火旺盛呢，一方面出现的心火上炎，另一方面呢，因为心火旺呢，它可以呢这个坚着呢我们体内的精液，凝聚成痰。哎呦，这就成痰了，这痰也准备好了，凝聚成痰。痰是在哪儿呢？它是在那脉里头，血管里头，这个痰呢，然后呢随我们这个心火呢上炎，然后呢就可以呢到哪儿呢？到大脑，组织的大脑的脑络，最终都上脑。对对对，组织脑络，这样就形成了中风了。对，它是这样一个路线啊。对，所以说这种中风，也就这种粗重的，往往是什么呢？是呢，痰壁脑络引起的中风，也就是我们说的脑梗死。阳气太旺了，然后呢，热灼精液，精液呢浊精成痰，痰随呢火上炎到脑络，组织脑络。夏季是四季中阳气最盛的季节，中医讲心通于夏气，夏季阳气至盛，过多的阳气进入人体内之后，容易与心气相通，就容易煽动心火。同时，由于心火过盛，煎熬体内津液，逐渐凝聚成痰，随着心火上炎到脑部，阻闭脑部脉络，最后发为中风。因此，这样的脑卒中是由于痰壁阻脑络引起的缺血性脑卒中，也就是我们俗称的脑梗死。所以刚才我们听到刘叔叔的故事，本来人好好的，大夏天的，吃完饭一溜弯出现了脑卒中了。对对对。但是这个我又有个问题，您说这个夏季来了，这个阳气它肯定是盛啊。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这个有没有一些症状能提醒我们这个阳气已经伤害我们的健康了呢？有，请你帮一下忙啊。您现在到关中喜呢，找一个东西是吧？对，您偷偷告诉我是什么？太神秘了。我知道了，我知道了，肖老师。那这样，这个您二位啊，现在中间等着，我去检查检查。这还得查查，好嘞好嘞。来，肖老师，咱们中间等着。永志小侦探现在就上线啊！这个刚才说有基础疾病的几位阿姨，请举手。太好了。正好凑成一堆儿，我们要检查各位阿姨的包啊，看看都带什么了啊。
这个有不合格的就给扣下来，不是哈？看不用担心哈，咱把包拿上来。阿姨，我看看您这包里头啊，有没有我需要的那个东西啊？行，来我看看哈。这是都是平时生活用的哈。哎，阿姨，我发现您这您没带着水啊？啊，带了，嗯，带了没在包里呢？在底下的。哦，最底下的啊。哦，这是平时都会带这么一个杯子是吧？对。啊，这个为什么都带着杯子呀？活动时候热，渴了就喝点。就是正常的这个需要是吧？对。采访一下第二位阿姨。阿姨，咱就直接点吧哈，您这包里带水了没有？带了，也带了。好的。阿姨，这比较简单哈，嗯，就是一瓶矿泉水。对，行，您这矿泉水可以放包里了哈。出去一般都爱渴，所以老是随身带水。哦，阿姨自己说了哈，比较爱口渴，对啊，所以要带着水，这比较方便是吧？对。阿姨，看看您这包。我今天有一种当安检人员的感觉啊。阿姨，您包里带水了吗？也带着水了。哦。这都在查水。对，那有没有阿姨就是有基础疾病没带着水的呢？有吗？哟，阿姨您举手了哈。阿姨您拿着话筒，您能简单说说您有什么样的基础疾病吗？脂肪肝。哦，有脂肪肝。嗯，那您出门平时就不带着水，或者您不爱口渴吗？对。平时是有喝水的习惯吗？没有，一般的情况一天就喝一杯小杯水就可以了。一天就喝一小杯水，那您不觉得渴吗？不觉得。哦，也不觉得渴。嗯，假如说您出去遛弯的回来，也不第一时间喝水。有时候会渴。啊，有时候会。啊，但是呢，也不会主动带着水杯。对，阿姨，嗯，非常的恭喜您，您就是我要找的那个人呐。好，那阿姨到底怎么回事哈？其实是这肖老师让我找的。这么着，您跟我到台上，咱走一圈。哎，阿姨有请啊！哎，欢迎阿姨来到舞台中间来。阿姨怎么感觉被架着上来，那么不情愿的？因为阿姨非常盲目，不知道为什么请阿姨上来。对，但是阿姨我也不知道，是肖老师偷偷告诉我啊，您比较符合这些问题啊。对，为什么找这位阿姨啊？为什么找这位阿姨啊？对口渴呢不敏感。得缺血性卒中的人群呢，往往对口渴呢不敏感。哦，不是他真的不渴，哎，不是，是他本身有问题，哎，有疾病不敏感。对，不敏感。哦，特别是呢，有一些这个基础病的，像高血压了、高血脂了、糖尿病了和心脏病的这样的人群呢，如果你的饮水量在减少的时候，这一定要引起关注了，高度关注来了。哎，这就有呢发生的缺血性中风的危险。阿姨，您是有血脂问题是不是？哎，对，血脂高。哦，您多长时间了？就每天就喝那么一点点水？有那么几年了吧？啊，好几年了。啊，也没有觉得什么不适吗？可能现在查就是说中度脂肪肝。哦，以前只是高血脂，然后查出来中度脂肪肝，喝水喝的很少。对。但是为什么呀？为什么呢？中医的角度来讲呢，首先我们一夏天了，热邪呢伤了津液了，我们会出现口渴。但是呢，有种人的体质，比如说他人体有湿气，我们老百姓湿气，如果有湿气的话，到夏天以后呢，人体呢就是说湿热瘀蒸，这个湿气呢可以上潮一口，口干，但不想喝水，或者是喝的水很少。还有一种体质就是阴虚，阴虚的血分有热，当我们这个热邪呢，它可以蒸腾营分，它也可以呢就是说上潮一口，哎。出现的呢，对口渴呢不敏感，也是呢口干，但是我喝也行，不喝也行，或者我喝两口就行，不像是我们口渴了大量的喝水啊，不是这样的啊。像这种体质呢，就是我们很容易发生呢，就是说对，因为对水不敏感，在夏季呢，容易呢缺水，容易引起呢，我们就讲的就是呢痰热阻络，很容易出现这种情况。哦，所以平时老是不觉得口渴的，喝水喝的少的叔叔阿姨要格外小心了。对。那么尤其是夏天阳气那么足的情况下，本身喝水喝的少，是不是也容易引发？对，因为喝水喝少，我们有大量的出汗，这时候呢就会出现的就是我们的热浊津液，哎，这个热浊沉痰了，哎，津液沉痰了。痰热阻络了啊！哦，还真是头一次听说啊，口渴和脑卒中相关，哎，还有相关的一些症状，是痰热阻络的症状哈。对，阿姨，您也可以看看这些人有没有。对，对照对照。嗯，是痰黄，有时候卡出来痰是个黄色的，发臭。啊，是稠的。再一个就呢，
虽然我们的痰呢是个白色，但是它很难卡，特别黏，哎，就是说卡不净那种感觉的。再和有时候呢，身上感觉热乎乎的，总是感觉热，面赤，心烦，口渴。这个口渴呢，就是刚才我们讲的，就是呢，虽然说干，但是呢不是那么太喝水的，就是对口渴不是太敏感的，有这种情况的。哎，再就是小便比较黄，大便也比较偏干。还有一种呢，说早晨起来感觉到口黏，有点口气。这个呢都是呢痰热阻络的一些呢临床症状，我们可以呢对照自己看看有没有这样，特别是一些有基础疾病的人。阿姨说说哪些比较典型啊？就是痰黏，痰黏啊，而且痰特别白，特别白哦。对，然后身体热入津液，哎，五心烦热。阿姨握个手来。哎呦，阿姨手太暖了，真的好热呀，阿姨的手。其实我，哎呦，我看您这个，对，他的手啊。哎，其实我想问问您，我也有点类似啊，我有点类似。你看我其实我这个痰就是有点，我也是白，然后呢这个发黄，尿尿的时候。就是，但是我好像这个症状我又不是特别明显，我是不是也有点？你口渴？您这个体质就很像。本身我的体质就有点这个。你爱喝水吗？我还行吧。哦，还行。这就是，但是我就跟阿姨差不多，就是你要说不喝呢，也没事儿。嗯。啊，但是就是有时候也会口渴。反正大概我比较符合这一点点的症状，那你得小心了啊！啊，痰热阻络了，那就容易我们在夏天容易引发脑卒中风。那这样，我问问刘叔叔，因为刘叔叔就是在夏天出现的痰热阻络引发脑卒中了，然后他有没有这些症状？刘叔叔，我们刚才说这些症状，您在发生脑卒中之前有没有回忆一下？有这个痰白而皎洁，口渴的症状您有吗？口渴倒是没觉得，你看没觉得啊，口渴不敏感，明白。所以啊，刘叔叔之前他也有痰很黏的情况，对对对，然后他也有不觉得口渴，对，然后喝点茶也行，对对对，这种状态哈，对，对，这种状态要格外小心了，很有可能就是我们说的引发夏季得脑卒中的这种痰热阻络，阿姨要格外小心，要注意啊，多喝水，多喝点水，然后检查检查身体哈。好，也谢谢刘叔叔，也谢谢阿姨，我送刘叔一份礼物，刘叔叔，鲁花为您送健康了，为您送出的是鲁花高油酸花生油，油酸高，抗氧化，青春派健康油，祝您越吃越年轻，刘叔叔。阿姨也送您一份礼物哈，我们的礼物是养生堂行业独家战略合作伙伴御品膏方为您送出的龟鳖草本膏一份。那您现在拨打屏幕下方的热线电话呢，御品膏方会根据您的个人情况来推荐您适合的御品膏方，御品膏方做中国人自己的养生佳品。好，谢谢阿姨，请回座哈，谢谢，掌声送给阿姨。所以啊，刚才有这些症状的一些叔叔阿姨们在夏季要格外小心了。但是好在我们看到刘叔叔现在的状态真的是不错，真不像曾经发生过脑梗、心梗的人，还中风了，是吧？我跟你说，咱知道这个痰热阻络以后啊，我自己身上有这些问题，我现在心特着急，哎，我该怎么办呢？对呀，所以我们了解一下吧，了解我们刘叔叔他用的是什么药方呢？能解决这个痰热阻络的问题？咱们到我们的养生药房去看一看，就在这边的。来，我们看到啊，这有两个大箱子呢，一个个头比较大，一个个头小点，还写着字呢。点睛之笔，这个按照惯例来说，这个点睛之笔肯定是有玄机啊，了不起，是不是，肖老师？对对对，是有玄机。这个呢，是我们治疗呢夏季因为阳气过剩引起心脑血管疾病的一个呢一个药物，但是它是十分关键的。这个点睛之笔这些药物呢，可以起到一个呢提高疗效，缩短病程的一个这么一个作用。哦，也就是说这一组药方如果没有这点睛之笔，它的病程可能会很长，对对不对？治疗效果不好，效果要差一些。所以点睛之笔究竟是什么？我们得好好的把它记下来才行，这么重要，咱们放到节目最后来给大家公布一下。好，但是我们也可以给您一个福利哈，提前获知也是可以的，您可以拿出手机来扫二维码关注养生堂的微信公众号，然后呢输入这点睛之笔，您就可以获知啊这个宝箱里到底是什么，那么关键。就是，那咱们先说说吧，说说它另外的一些组成部分，这个大宝箱里面都是什么东西哈，咱给拿出来吧。好好好，哇，东西真不少啊。好，这一组药方还真是挺多的呢，我们看到大屏幕上也显示了不同的功效。首先是猪颅是个清热化痰的，胆囊性也属于清热化痰，
市场补呢，它是一个开窍化痰，哦，陈皮半夏它是一个燥湿化痰，这几个药呢，就是说它组成了一个方子，起到一个清热化痰作用。然后我加了一味黄连，黄连我们都知道是苦的、清火的，它呢加强了清热化痰的功效。第二呢，就是天麻钩藤，可能有的这个同志呢用过这个啊，天麻呢是平肝息风，钩藤呢是清热息风，两个配起来起到一个平肝息风的作用。它治疗呢眩晕，甚至治疗就是说我们这个肝阳亢，生地白芍、川芎、当归，这个可能大伙都熟悉。这属于一个什么呢？这属于一个四物汤。我们用的熟地的时候，这是四物汤。如果我们用生地的时候，这属于一个滋阴。我们为什么就是说在用的这个平肝息风的药物呢？因为我们刚才讲了，夏天是因为阳气盛，阳气盛的时候就阳气亢，当时阳亢往往都是有肝阳上亢，肝阳上亢的阳热的时候会出现呢阳热化风，所以呢我们要呢平肝息风。为什么要用的滋阴养血呢？我们知道阳气呢进入人体以后呢，心火旺，心火呢灼上阴液，会出现呢阴血不足、阴虚的症状，所以我们用了呢生地白芍、川芎、当归呢起个滋阴呢活血的作用。这些药物呢组成起来起到一个清热化痰、平肝息风、滋阴的作用。这就是我们对于呢痰热阻络这个疾病呢，我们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治疗作用。所以刘叔叔也是用了这样的药方。对对。然后呢，我们的一些什么手不能动啊、半肢不能动的情况也得到了缓解。对，得到明显缓解。好，但是这毕竟是药方。对呀。需要我们的医生根据患者的情况来开的，不能自己拿回家用的哈，大家要记住了。一人一方啊。对，即便是那么好的一个药方，对，而且它针对的是比较严重的情况。到了夏季这个季节，很多叔叔阿姨只是阳气太盛，就像我跟刚才那位阿姨有点这个。有点这小症状，心火上炎，对啊，火气特别旺，然后又有一些基础疾病，痰也是黏，然后也有点白，有点黄，这个时候该怎么办？是不是能给我们推荐一个小方子？这个呢，我可以有两个小方子啊，针对的是两个人群。我们可以看到有两种人群，也就是能给两个方子呢。具体有什么样的症状？咱们回到舞台当中啊，继续给大家来讲，这边请。好，我们可以看到哈，两种人群，一种是心火上炎的典型症状的人群，还有阴虚痰热的典型症状的人群。一个人群呢，就是没有明显的基础疾病的人群，只是到夏天以后出现了心火上炎，有心悸失眠，心悸失眠、心烦易怒啊，到夏天啊易怒，有时候口干口渴、口舌生疮和这个多梦健忘。还有一种人群呢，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就是说夏季呢出现缺血性中病的那个五个呢合并诊断的人群，有一些基础疾病的，因为呢到夏天以后呢，它可以形成一个病理叫什么的阴虚痰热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潮热盗汗、五心烦热、咽干痰黏、舌红苔黄、小便短赤啊。这是我们等于说哈生痰阻络之前的一些相对较轻的症状，这时候咱们就要预防了，不要让这个脑卒中在夏季发生了。有以上症状呢，我们举个手吧，先找一下有阴虚痰热的典型症状的叔叔阿姨。五心烦热、盗汗呢、咽干呢？五心烦热呢，有时候晚上我们睡觉的时候，把脚丫子出到被窝外边，这是五心烦热。刚才我采访的那位阿姨，她手就特别的热，您是属于这种。有点这些症状哈，是吧？好，这是一位，我们再请一位这样的吧，心火上炎的，心悸，睡觉不好的，失眠的，心悸。好，这位阿姨，好，我们请两位阿姨到这边来品尝一下，猜一猜哈，这两个小茶方。上面那位阿姨，好，欢迎二位。这位阿姨呢，说自己是阴虚痰热的，盗汗啊、五心烦热啊，这种情况是不是？是的，现在就有。现在就有。对，有时候晚上特热。好，我们请阿姨呢尝一尝这杯，是解决阴虚痰热情况的。好，阿姨啊，刚才说心火上炎的症状，您马上举手了。您有哪些症状？跟我们说说。就是失眠、睡不好觉。那您好生气吗？不好生气，不好生气啊。一般都不承认。就是对对对。这得问自己老爸。对，因为一般那个生气的人是旁边人才知道。对，容易忘东忘西吗？容易忘，比如说记不住事儿了都。比方说想着上屋里拿这东西去。又忘了他干嘛来了，想不起来了，就这么会儿就忘了。阿姨您先尝一尝，能各自解决问题的。阿姨也摘了口罩尝一尝。好，
慢慢品一下，有什么呢？好，先请这位阿姨先说一说，您是阴虚痰热、五心烦热的这种。有那麦冬，还挺清淡的。好喝吗？好喝。哦，让您整个夏天坚持喝一喝，能行吗？可以。可以坚持哈。嗯。猜到有麦冬，因为麦冬有点甘甜。嗯。还有什么味道？别的没喝出来。那咱问问这位阿姨。来来来，阿姨您说说。我也没喝出什么来，没事，因为我是甜，不苦，也不苦也不甜。我不怎么喝中药，所以我也喝不出来。哦，不太了解，不太了解。但是口感上来说，不发苦，不苦，也不是很甜，对，是能接受的，对，能接受。这位阿姨猜了麦冬，这位阿姨又没猜出来，究竟两个小方子都有什么东西呢？我们先掌声感谢，然后也特别感谢两位。这位阿姨拿到礼物了，我再送您一份礼物，好吧？阿姨送您一份礼物，为您送出的是养生堂行业独家战略合作伙伴玉品膏方送出的红曲草本膏一份。现在您拨打屏幕下方的热线电话，玉品膏方的专业团队会根据您的个人情况来推荐适合您的玉品膏方。玉品膏方做中国人自己的养生佳品。好，谢谢阿姨，感谢这位阿姨哈。好，尝了茶了，开心了。嗯，之前说到自己有症状，也是有点担心的，所以很多叔叔阿姨都有这方面的问题，对，得注意。这茶方里有什么？赶快来揭晓一下。哎，好，先来看一看第一位阿姨尝的阴虚痰热相关症状的一个茶方。这是呢麦冬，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个麦冬啊，真是麦冬。阿姨说的挺对呢。啊，太对了。这个呢是竹炉啊，这是个清热化痰的。刚才我们讲到这个，这是个什么？这是陈皮，没有什么怪的味道，也挺好的呀。它也起到一个化痰的作用。陈皮呢化痰，这是清热化痰，然后脉动养阴，所以全方组起来是一个呢清热化痰养阴的功效。所以对于这个阴虚有痰热的那个人群来讲呢，它是一个很好的小方子，来养养阴。对对对，养养阴，清清热，去去痰啊，阻止这些一些痰阻络，我们就把痰清掉。对对对，好，这个方子在大屏幕上也有了哈。陈皮3克，淡竹2克，麦冬5克，对，这泡茶就行了。对啊，我们再来看这个是清热去火的。对，这个呢阿姨没能看出来，其实里头有麦冬啊，麦冬我们也是清热生津的啊。这个呢是连翘啊，连翘呢是清火的啊，清心火啊，它善于清血风之火。夏天暑热进了那个营缝营血以后啊，它喜欢清热啊。这个呢是栀子啊，我们有那唱的栀子花开啊，其实它是栀子啊，它起一个呢清肝火啊。我们对于说肝火比较旺的呢，它可以起个呢清肝火。这个方子是一个什么呢？清心泻肝，养阴生津。哎，所以说对我们心火比较旺的时候，喝这个茶呢挺好的。哦，爱发脾气啊，睡眠不好，多梦啊，对对对，都是肝火太旺了。出现心烦了啊，口渴了啊，这都是挺好的方子。对啊。那我再帮叔叔阿姨问一下，因为阿姨刚才也提到了说，五心烦热我也有啊。那这两个方子如果两个症状都有，可以合在一块用吗？可以呢，合在一块，可以以这个方子为主。以养阴化痰。哎，养阴化痰为主啊，我们可以呢放一点。什么呢？放点栀子，啊，因为它有时候心烦。阿姨记住了哈，但是如果没有混合症状的话，对，想要清热去火，就是连翘2克，对，栀子2克，麦冬5克，然后泡茶来喝，泡好一些还是煮好一些？我们用开水泡一下就可以。如果有那个喜欢的，就是说煮的话，可以，就是说我们煮上10分钟、15分钟，然后呢。喝完以后再用开水冲就行了。这两个方子有没有什么禁忌人群？这个方子就是说稍微有点禁忌，就是说脾胃虚寒的啊。脾胃虚寒麦冬不能吃。脾胃虚寒它容易拉肚子。啊，麦冬是养阴的。哦，明白。很多人只知道麦冬养阴，并不知道它容易拉肚子。容易拉肚子，对对，要小心啊，脾胃虚寒的叔叔阿姨。啊，基本上可以说，只要你不是那个明显的虚寒的症状了啊，没有虚寒症状，没有怕冷症状，这是可以的。为了预防夏季容易出现的痰热阻络型脑卒中，肖老师带来了两个适合日常生活中使用的小茶饮，清热去火饮，适合于没有基础慢病、有心火上炎症状的人群，由三味药物组成，连翘2克，有清心火、有清血中之热的作用，栀子2克，可清肝火，麦冬5克，养阴生津，三个药物共同用沸水冲泡即可。养阴化痰饮适合于有高血压、高血脂等慢性疾病的有阴虚痰热症状的人群。
同样由三味药物组成，陈皮三克，健脾化痰，淡竹乳两克，清热化痰，同样配上了有养阴生津的麦冬，由沸水冲泡便可饮用。好，谢谢哈。如果有相关症状的，赶紧用起来。夏季啊，不能轻视啊。对呀、啊。阳气最盛的时候，容易引发脑卒中的，这是我们得到的第一个知识点。嗯。也知道了相应的方子。那么夏季阳气那么盛的时候，还容易引发哪些心脑血管方面的疾病呢？我们今天还请到了一位患者，到舞台中间来分享。阿姨好，您来自我介绍一下，您哪里人？多大岁数了？啊，我今年68。哦。北京人。哦，北京人。对，您是哪方面的问题？也是在夏季出现过什么情况吗？夏季容易犯的是高血压。平时还好，一到夏季就不一样。对，一到夏季人就头昏脑胀、心慌。血压多少啊？到夏季高的时候？最高的时候168吧，低压80多，这就是犯的比较严重，然后人就特别难受。犯的重的时候就不敢动会儿。有点跟踩棉花似的。也对，踩棉花没劲儿，然后就是感觉人老要往前倒那感觉。以前晕倒过，所以就有一个心理阴影，还挺严重的。对，而且我也特别害怕的，就是说担心什么，这个夏季这个脑梗，因为岁数大了嘛，就有点心里头比较有。我明白您的这个感受，就是时刻知道自己不太好，然后可能随时有这个可能性，我们说脑梗的可能性。对，就是很害怕，心脏也难受。一般从几月到几月？从3月到7月这之间。您刚才说这个夏季容易犯，是每年到夏季就有多少年这种经验了？哎呦，这有个4年左右了吧？现在这会儿也在犯着呢。然后这个找了主任去看，吃了药，我现在在吃药。感觉好了很多了，已经。其实呢，在夏季血压不稳定哈，这样的人群还挺多的。今天我们找到原因了，也许就跟夏天我们说的阳气对太足相关。对，是怎么回事哈？我们也掌声感谢阿姨。阿姨，鲁花为您送健康了，为您送出的是鲁花高油酸花生油，油酸高，抗氧化，青春派健康油，祝您越吃越年轻。谢谢谢谢，别太担心，流眼泪了。我一直在安慰阿姨，知道总比不知道强，知道有这方面的问题，知道了这个专业的哈医学知识，咱们就注意着点，调理着点，多好。而且阿姨找到肖老师，好像自己也感觉症状缓解了很多。是跟我4年了。所以很多在夏季容易这个血压不稳定的人群，是和夏天的这个阳气相关的，是吧？对，阳气越旺的时候，亢盛的时候，容易呢伤阴。出现的阴虚阳亢进一步加重了，啊，其实高血压呢，就是因为呢在夏天呢阳气过旺，哦，阳气过旺引起的肝阳上亢来出现高血压了。因为我们中医讲呢，夏天的阳气呢比较旺盛，暑热伤心。中医讲五行讲呢，是不是呢？肝呢属木，这个心属火，这是什么呢？肝为这个心之母。所以呢，就是说心火旺引起肝阳亢来，最后呢引起血压高来。明白了，是这样的一个道理哈。嗯。但是夏季血压不稳定的话，可能还会引发非常严重的后果。这样吧，现场有高血压的，我们比例一下，我看一看哈。觉得夏天比冬天好过的，我们举右手。这位阿姨，您跟我们说一说。一般就是不一样，到冬天的时候血压就是高啊，夏天基本就降下来了。啊，这位阿姨是感觉夏天更舒服一点。那刚才呢，起立的说这个冬天比夏天好过的，喜欢过冬天的，咱们举个手，我看看有谁。啊，这位阿姨，好，您跟我们说说吧，为什么？我怕热，因为我冬天我觉得好过。也就是说，您跟刚才那位阿姨一样，也是夏天血压不稳定吗？冬天嘛，好点儿，就是从也就一个多月，我这血压好像有点高。每年夏天都这样。不，我的血压刚2年。哦，刚刚2年，但是夏天容易不稳定。对，最高的时候什么情况啊？哎呦，最高的时候我前几天量150多。好，也谢谢阿姨，谢谢两位，请进坐哈。好，个人我是喜欢过冬天。哎，因为冬天吧，您别看冬天这冷，但是什么呀，咱穿衣服及时，及时保暖，就感觉冬天要比夏天好过。夏天天热，我脱光了我还觉得热。啊，冬天冷肉多。对，冬天冷我多穿几层我能扛得住。这样，我让你猜一猜啊，你觉得哈，夏天喜欢夏天的阿姨呢，是容易在夏季容易要小心的人群，还是喜欢冬季的人群是
我们夏季容易发病的人群。那我觉得根据今天咱们讲的啊，我觉得是可能是喜欢夏季的人啊。我猜的。你反其道而行之。对对，我就是打你们措手一个不及啊。啊，为什么呀？啊，就是因为他不是喜欢这个夏天吗？嗯，就是所以说他这个夏天可能就不太注意，容易掉以轻心。对，好，所以到底是喜欢夏天的危险，还是喜欢冬天的危险？这个呢，从一般来讲呢，我们也说呢，都危险。啊，但是喜欢夏天的这个什么呢，往往都是呢夏天的，因为天热了以后，这个血压相对要平稳一些。喜欢冬天的都是呢到夏天的，就是说血压高，冬天觉得舒服一些。为什么呢？冬天这阳气没有那么太亢盛。像这种体质是个什么体质？大部分体质都是一个阴虚阳亢。所以呢，阿姨在夏天这个容易血压波动，就是因为阳气太足了，肝阳上亢了。我们看这有肝阳上亢型高血压的典型症状。除了就是说刚才我们讲的喜欢呢，就是说冬天不喜欢夏天，觉得呢冬天舒服一些，再一个就是肝阳上亢这种症状，比如说出现的头晕头胀了，口苦了，手足心热了，就是刚才我们讲的脚丫子触到被窝外边了这种情况，还容易上火了，以及呢如果有痰的，就是痰黄，舌质是个红瘦的，红瘦舌是个阴虚的舌头啊，或者有苔黄，苔黄有呢痰热啊。这是呢肝阳上亢型的高血压的典型表现。所以一到夏天就不舒服，有以上表现的啊，头晕脑胀的，别觉得只是天热造成的，还有可能您已经肝阳上亢了，会造成夏季高发的高血压，也是比较危险的。所以针对这种情况，您有什么样的方子跟我们公布一下？好的，这是呢我呢就是说在夏天比较常用的一个方子啊。首先用天麻钩藤呢，我们刚才前面已经讲的，它有个平肝息风，特别是呢钩藤有个清热作用。加了个石决明，石决明是什么？是我们鲍鱼的壳，它起一个滋阴潜阳的功效。所以说这三味药呢，起一个平肝息风啊，滋阴潜阳。然后呢有川牛膝、杜仲、桑寄生，这是一个滋补肝肾的药物。这三味药呢单纯滋补肝肾，我们又加了一个就是说生地白芍、当归、川芎，前面我们也讲过它是一个滋阴养血，所以呢这几味药呢起到个滋补肝肾治阴的功效。加个黄芩栀子啊，黄芩栀子呢我们知道黄芩是清肝热的，栀子也是清肝火的，以这个生地白芍呢起一个清热生津，整体来讲这几味药呢起到一个平肝息风清热的功效。但是我发现您这位就是平肝潜阳的药里面也有一个点睛之笔。两个点睛之笔呢，这个点睛之笔呢我们药物和前面那个是不一样的，但是它有个功效是一样的，其实非常重要作用的哈，一个点睛之笔。这点睛之笔咱们一会儿也一块儿给大家来好好揭晓一下哈。这个方子我们明白了，但是毕竟它是药方呢，要在医生的指导下来用。阿姨，一到夏季血压不稳，一定哈该治病治病，但是生活当中呢我们可以日常调理预防着，养生着。刚才那位阿姨正好有血压的问题，一到夏季就不稳定，请您上来品尝一下吧，掌声欢迎阿姨。你可以摘了口罩，然后尝尝这个茶，尝一尝，跟您很对症。您喝什么味儿？口感怎么样？你可以摘了口罩，然后尝尝这个茶，尝一尝，跟您很对症。您喝什么味儿？口感怎么样？阿姨，您尝了半天，有什么东西啊？什么味道？因为我也不怎么吃中药，好像有菊花的味道。觉得有菊花，然后稍微有点苦，还有苦可以接受。哦，好，是不是有菊花呢？还有什么东西呢？阿姨说对不对呢？这样我们请专家来公布一下吧。这个是天麻啊，我们可以看到天，苦的可能苦丁啊，有的人喜欢喝苦丁，有的能喝出来，有人喝不出来。再一个又是麦冬我们这个呢天麻知道我们是一个呢平肝息风的药物，我们的天麻和苦丁是一个清热平肝啊，然后呢因为有阴虚，所以呢我们又用的是呢麦冬的养阴啊，因为夏天来讲麦冬是呢清心养阴，对呢心火旺，心阴不足，它的效果挺好的，也呢是一个药食两用的药材啊，所以说呢很乐意让人们能够接受下来。
哦，阿姨说有点苦，就是苦丁哈。苦丁。好，跟阿姨一样，特别怕热的，到了夏天难受，头晕头蒙，然后觉得血压高了的，咱们可以用啊，天麻切片五克，苦丁一克，麦冬五克。这个是泡水还是煮水？这个呢可以先煮。天麻切片呢，它比较硬一些，就是说它需要煮一下，效果更好一些。煮上10分15分钟以后呢，我们喝了水，然后再用的开水冲茶，这样比较好一些。哦，好，阿姨记住了哈，咱们可以在夏天里长期的喝一下，把自己的血压平稳一下哈。最关键的时刻来了，点睛之笔，咱们是不是该揭晓一下？对，这个点睛之笔哈，关乎着我们夏季很多心脑血管疾病，一个相通的理论，我们得用上点睛之笔，药方里需要它，我们日常调理预防疾病也需要它。现在来揭晓一下，好，来。我们把它们打开。现在呢，我们已经把点睛之笔的药放到桌子上了，您来公布一下都是什么药。这些药物呢，虽然说药物不一样，但是它们都有一个功效，共同的功效是什么？是安神。我们首先讲的这三味药，这是呢我们治疗的缺血性卒中的一个安神药物，龙骨里的滋阴潜阳，安神炼汗。这两个药呢，我们针对呢，就是说夏天阳气过热，肝阳有肝阳亢，以及呢汗出多，起到一个镇静、安神的功效。白子仁呢，它是一个养精安神，所以呢，这三味药配合起来呢，起到呢，清热养心安神的功效。这三味药呢，就是黄连呢，这是以可能都知道这是一个清热药，但是呢，我们黄连呢清心火而以安心神，我们很。著名的方剂就是呢黄连阿胶汤，就是治疗失眠的啊。枣仁呢养肝血、炼肝血、安神的药物。夜交藤呢也是养肝血，这两个药物呢配合起来就是养肝阴而安神，配合黄连的清心火，养肝血而安神，所以呢它也起到一个安神的作用。在夏季来讲，无论是高血压也好，或者是中风也好，我们呢都要进行的清心阳阴安神，这是一个我们治疗呢夏季也因为阳气盛导致的这个心脑血管疾病一个呢法宝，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个法则。所以我们为什么要把这个点睛之笔啊放到最后来揭晓，就是告诉大家想要安然度夏，对，我们的血压平稳，我们在夏天不引发可怕的脑卒中，那我们需要安神。今天呢我们专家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安神的小妙招，让大家安然度夏哈。来，回到舞台中间，咱们揭晓一下，想要安然度夏，对，我们的血压平稳，我们在夏天不引发可怕的脑卒中，那我们需要安神。今天呢我们专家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安神的小妙招，让大家安然度夏哈。来，回到舞台中间，咱们揭晓一下安神小妙招。什么妙招？安神小妙招是不是睡觉啊？睡觉不就安神吗？我给呢大家送一个呢安神用目。好啊，可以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呢闭上我们的双眼，然后呢眼珠呢向左转，然后呢再向右转，这属于一次，然后张开眼我们看前方，这时候呢眼睛就会有呢就是说热感。这是一次。这个要领呢就是在我们这个眼睛转动的时候呢，一定呢闭上我们的口鼻之气啊，平息，不呼吸。当我们睁开眼睛的时候呢，吐出我们的浊气，然后自然的吸入清气，这样的数一次。这个一般做几次？做七次啊，做七次。我觉得做到第三次就睡着了。它可以起到一个什么呢？第一个可以呢增强我们午睡的睡眠质量，还可以呢就是说解除眼睛的疲劳。因为呢中医讲的心主神明，我们可以闭目养神，对吧？所以我们闭目的时候其实也是在养心的，所以呢它有起到一个安神的功效，养心的功效。安神很重要哈，这个养生方法我们一起学起来，然后夏天就用上，好不好？来，我们现场的叔叔阿姨们，听我的口令，咱们一起来做一下，一起学一下。闭眼，眼睛左转，眼睛右转，然后睁开眼看远方，同时呢呼出浊气，吸入清气，这是一次。我们再闭眼，眼睛左转，然后再右转，睁开眼睛看远方，然后呼出浊气，吸入清气，我们这样的反复呢做七次。我们不妨呢试一试。
安神运木操的做法非常简单，首先闭目转睛，左右各七次，然后睁大眼睛，直至感到眼内有热气，转动眼睛时口鼻短暂闭气，睁眼时用口喝出浊气，此为一组，反复做七组就可以了。肖老师介绍，这个运木操更适合午睡前锻炼，不但能够增加午睡的质量，还有缓解视疲劳以及一定安神的作用。也是可以坚持的吧？对呀、关键我们坐着坐着没准就睡着了，有助于睡眠。对，这个是在午睡之前喝水吗？对，它可以一个是起到安神作用，提高我们的睡眠质量，再一个可以这个缓解呢眼睛的疲劳，眼这个还可以呢养我们的心嘛，养心转木操嘛。看多好啊，咱们在家坐一坐，然后再喝一喝专家推荐我们的那些茶、这夏天啊真的可以安心度过了、以后阿姨不要说不喜欢夏天了，不要说一到夏天就难受了，这些方法帮我们解决了。对，也别盲目的在夏天补阳气了啊！一到夏天了啊，大太阳底下这练操，然后吸收阳气，这都是误区啊！阳气过剩也不好。那么现在是夏天了，咱们吃点什么能帮助我们的身体更加健康呢？接下来我们进入养生厨房去学健康美食了。健康美食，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明天再见。谢谢、谢谢小主任，谢谢面讲解，谢谢。今儿个别走啊，留下来咕嘟咕嘟。赵老师昨天为我们教了这个咱们天津的家常菜哈，独面筋。今儿个咱们还咕嘟咕嘟吗？今儿个咱不咕嘟了，但是得解洋葱、咱做一个什么样的锦门菜呢？做一道传统的技法叫锅塌，锅塌豆腐、锅塌土豆、锅塌鱼、锅塌虾、锅塌锅塌系列。都是注重洋葱。天津人呢，讲吃会吃爱吃哦，讲吃讲时令讲季节，会吃就是会洋葱。所以今天咱们擦什么？春夏秋冬就是洋葱。今天我做一道叫锅塌里脊。锅塌里脊，那咱们就边做边说，因为其实锅塌这个技法也是有讲究的，是吧，赵老师？对，先处理里脊，把它片成与刀背相宽的薄片，先给它进行改刀哈。改刀，这个薄厚有讲究吗？像刀背宽，与刀背相似。我想问您个问题哈，这个里脊肉虽好，可是吧，这个做不好，总觉得里脊肉特别柴，容易塞牙，这有什么好办法吗？最关键是我把这个筋儿、接替组织都破坏了，它然后就不会出现电压的过程当中。明白了。炸的过程呢，就把厚，有点厚的地方把它拼了，受热就比较均匀。好的。经过了这个步骤之后呢，我们的里脊肉断面比较多，所以呢入味就会更加的充分。改好刀的就放在一个容器里边。好的。然后放上葱姜末，能再放一点食盐，先定口入入味。除了盐之外还需要加别的吗？还要加一点黑豆酱油。哎，这个好哈，是我们鲁花的黑豆酱油，黑豆黑营养零添加。这个酱油啊，由于它独特的酿造方式，所以这个齿香是特别的浓郁，最主要的是吃起来健康无负担。还要有一点咱们鲁花的香油，小磨香油，香气十足。然后把它抓匀，既有味道又有水分哈。你说咱们今天做的是金门菜里面这个锅塌技法的锅塌里脊，对，这个鸡蛋液呀，然后还有咱们的这个里脊做熟了，肯定能香能好吃。可是你说这夏天光吃鸡蛋，然后加里脊，这是不是有点单调啊？从养生的角度，沈老师是不是给我们搭点什么呀？对对对，咱们夏天呀，一定要吃点苦啊，然后。我们说的这个吃苦就是吃点苦味儿的。对的。知道都有什么菜是苦味儿的吗？还真难不住我。比方说有苦菜，有苦菊，然后有苦情剧，跑不出也就这几样了吧。其实呢，我今天呀给咱们赵老师还带了一款味道不是那么苦，而且它的字也没有带苦的这种苦味菜，但是呢它也算是苦味菜。那么我们苦味菜呢，首先就说这苦，那么咱们中医讲啊，就有苦味的这些食材呢，它有很好的我们叫苦能燥湿啊，所以它有祛湿的作用，
而且呢苦味的菜呢是让它有益胃的作用啊。我们夏天的时候吃一点苦，又可以清热解毒，又可以消暑，而且对我们的脾胃也不差。明白了，今天沈老师推荐的不带苦字的苦味菜，让您这个夏天好过起来是什么？拿出手机扫描我们的二维码，点击关注我们养生厨房的微信公众号，输入关键词苦，提前获取答案。与此同时呢，赛赛又有福利要送出了，我们养生厨房啊特地为您准备了电子书四季养生菜谱，这里面有我们精选的40道菜，完全都是按照应季养生为您整理的。如何获得呢？您可以打开手机扫描我们的二维码，点击关注我们养生厨房的微信公众号，输入关键词四季养生即可以免费获取，千万不要错过哦。接下来我们处理啥？接下来我们这个锅塌的里脊腌制完之后呢，要拍粉哦，就是要蘸一点面粉，穿个衣服，不是淀粉，是面粉。为什么这个面粉和淀粉我们需要着重的强调一下呀？淀粉传热之后凝固，局部凝固。哦。淀粉呢，在传热过后，它释放出蛋白质的香气。拍一层粉。拍一层粉，再下到蛋液当中，它就能够把蛋液满满的、饱满的挂底，再用金色的蛋液，把它穿衣服穿起来，打上底油之后，把主料搁放在里边煎，所以其实煎制一方面是定型，另外一方面也是一个入香的过程，入香断生，都在内。所以你说这个锅塌里脊特别香，一方面食材得好，里脊得香，有鸡蛋液的香味，有煎制的香味，这就离不开今天赵大师选用的油，选用的是我们鲁花五 S 压榨花生油。这个过程当中要注意什么呢？注意到它别粘锅，不要粘锅，让它受热均匀，是吧？有的地方呢可以用排勺拍一拍，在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放一点料酒，鸡蛋配肉也得多香，哇，太香了！料酒一定要高温的时候下，对，在瞬间的气化当中它熟了，留下香气，带走异味，然后呢，我们再加一点蒜片，用它一点蒜香味，好，蒜香的气味，加一点水就开始烹了，加多少合适呢？加的基本上你考虑。在烹的过程当中，基本里边全部断生了，还要保持它的肉的嫩香。这时候就下香菜，下点香菜。嗯，这第一次下香菜是让它的清香的气味能够融入到这个主料的气味当中去。一会儿呢都做好的，再来一点香菜，它用它已经断生的主料余热。让你的嗅觉闻到香子，分两次使用哈。分两次使用。其实跟我们山东人的家常菜里面经常是生蒜和熟蒜，然后两次来用是一样的。对，一个道理。嗯。出勺的时候再放一点小磨香油。小磨香油。嗯。我告诉出勺。这就出锅了哈。锅了。哎呀。然后我们再改刀装盘。我们香气十足的锅塌里脊已经出锅了，但是大家肯定跟我一样还惦记着呢，说沈老师带来的那个可以帮助我们解暑去热的苦味食材到底是什么呀？啊，赛赛，你快看，这就是，你看啊，它长得是不是很像凤尾？油麦菜。哎，对，它又叫油麦菜，又叫凤尾菜啊。嗯，是我们夏天非常好的食材，可以清热解暑。来，给您，交给我们的赵大师。锅塌里脊加油麦，吃起来真痛快。哎呀，押韵呢！最主要的是，我们跟赵老师学的，那绝对是正宗的锅塌的技法，是吧，赵老师？对，吃了忘不了，炒菜上菜。